有的车友可能正在饱受中轴异响所带来的困扰，比如压缩式的中轴，它可能安装和车架的一个连接可能有一些细小的公差，导致中轴异响。但也有一些情况是由于中轴的轴承里面比较干、很脏，或者说完全的没有油了，导致的一个异响。那么针对轴承部分，我们其实是可以对它进行保养的。这方面我们咨询了专门的做轴承的工厂，也咨询了专门做中轴的工厂，得到的答案都是轴承只要你不拆卸它的主体结构，都是可以对它进行一个上游保养维护。这样的做法可以增加轴承的一个使用寿命。当然，有一些朋友可能认为轴承属于是磨损件，那么你直接换一个新的就可以了。当然，如果说你保养完以后它可能问题还存在，那么就直接换一个。如果你的中轴价格比较高昂，或者刚使用不久，或者是你里面有非常多的泥沙，非常黑、非常脏，那么可以对轴承进行一个保养维护，来增加它的使用寿命。首先，我们可以先用 WD-40对中轴的壳体对它进行一个清洁，然后使用纸巾把脏的部分给它擦干净，多余的一些黑色的油啊、一些杂质啊之类的，可能有一些车友的中轴比我这个看上去还要脏得多得多。那么我们就先对表面部分对它进行一个清洁。OK， 清洁完成以后，我们再拿出美工刀，从边缘部分给它轻轻的撬进去。撬的时候一定要注意，不要损伤到我们的轴承以及我们的这个防尘的一个圈圈。好，拿出来以后，这个防尘圈我们自己也可以把它清洁一下，把它擦干净。好，把它放在一边，待会儿再给它装回去。OK， 接着我们再对里面进行一个清洁。像裕永这个轴承，它其实是有3层的一个防水，这里面其实有2层防水，我们同样的给它清洁一下。OK， 清洁完成以后，我们再拿出纸巾对表面进行一个擦拭。好，擦拭干净，给它多转一下。多的杂质全部的给它擦掉，包括轴承里面这些杂质全部的清洁掉。OK， 现在我们再拿出我们的美工刀，撬的时候不能从边缘撬，要从中间，看到没有？轴承的中间位置，轻轻的撬一点点。OK， 然后这里撬一下，好，上面一点点撬一下下，直到我们把这个密封的防尘防水圈给它撬下来以后，同样我们再用纸巾把它表面的这些油啊、杂质啊，给它完全的清洁干净。OK， 现在我们就看到的是里面的轴承部分。当然，我这个一个是陶瓷的中轴，陶瓷的轴承，那么里面也能看到它是其实除了轴承是黑的以外，也有边缘的一些油杂质，它是比较的黑、比较的脏。你看，像这里就是明显的这种黑的脏的东西。那么这个是什么呢？这个就是我们日常的一些灰尘，看到没有？一些灰尘杂质就会在轴承里面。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就用 WD-40喷进去，对它里面完整的进行清洁，边喷的时候边转，让它把里面的杂质给它完全的稀释掉。稀释掉的同时，我们再用这个 WD-40去冲它，让它把里面的这种杂质完全的给它冲出来。好，完全冲出来以后，它轴承里面就会比较干净，多转一下，直到转到里面已经完全的干净了，非常干净，然后已经没有任何杂质了。OK， 那么这个时候我们轴承的清洁工作就完成了，然后再用纸巾反复的转，反复的去给它擦拭，把多余的这种水或者说 WD-40给它完全的擦干净。然后最后擦干净呢，我们需要把轴承给它晾干，因为你不晾干的话，你怎么去上油嘛，对不对？所以说我们需要把里面的这种水啊这些东西给它完全的擦拭的非常非常的干净了以后，我们再去加我们的这种苹果酱，给它轴承里面进行一个润滑。如果说你看到有什么杂质的东西，一定要给它清理干净，这样的话效果会更好一些。OK， 我们可以看到轴承里面已经比较干净了，而且也没有什么水之类的东西，然后里面的杂质我们从肉眼看上去也没有。如果说有的话，你就用纸巾多反复的去给它擦拭一下，让它里面更加的干净，更加的一个漂亮就可以了。好，现在轴承部分清洁工作已经完成，接着我们再用这个苹果酱，可以用一个小针筒，也可以用一个油枪，也可以。好，给它这样滴进去。滴的过程中，注意看我现在的手法，我们边
就是边往里面打的时候，边这样子去转动轴承，看到没有？这个打的过程，你可以多打一点都没关系，因为待会儿我们在装那个密封圈的时候，会把油给它压进去的。好，我们这样子转，慢慢转，边转的过程中边打，好，看到没有？这样的话，它整个的油就在轴承里面已经完全的有了。当然，你说这个油我多打一点可不可以？当然没问题。你多打了以后，它如果比较多以后，它装的时候会溢出来，你把它擦掉就可以了，这个没关系。OK， 油多可以多，这个都没关系的。OK， 如果说你看到它，好像这个不进去怎么办？我们用手给它轻轻的带一下，把它压进去。好，这个时候油就已经把轴承完全的覆盖住了，对不对？覆盖住了以后，我们再按照刚才怎么拆就怎么装。首先，先安装这个2层的防水圈。这个防水圈是里面一层，外面一层。外面是防水、防泥、防沙，里面是用来专门覆盖轴承的。我们均匀的把它安装进去。安装的时候用手把它压这个的时候，它油也会被压到轴承里面。所以说这一个的话，我们就放心大胆的装，也不用担心那个油会跑出来啊之类的，就直接装就可以了。好，安装完以后，我们把它顺一下，好，适当的顺一下，完全的安装进去。好，把它压到位。OK， 现在已经压到位了，先转一下，感觉啊，这个轴承已经 OK 了，现在里面很顺，而且也很润。好，接着我们再把那个上面一层的防水圈给它装上去。那么这个时候需不需要打油呢？这里其实不需要打油，因为它溢出来的油已经在上面覆盖了薄薄的一层，我们就可以不用管它了。接着我们再把黑色这一个防尘圈给它安装进去。安装进去的时候，给它适当的放平一点点，用手这样推一下下啊，用手这样推一下下。你看啊，先放平斜一点点就可以了，然后用手这样均匀的往上给它推。好 ，OK， 平的给它推进去。推进去了以后，这里面它就已经保养完成。那么最后一步呢？裕永这个中轴它还有一个防尘圈，你看到没有？有好几层防尘圈。这一个防尘圈就是防止那个曲柄轴心有水啊、有杂质跑进去。好，我们再把这一个给它安装回去，压进去就可以了。安装完以后，你说我还可不可以打油？当然是可以的。你如果想要打的话，再在这个位置再给它打一点点油，然后用手给它抹匀一点。好 ，OK， 这样我们中轴的轴承部分拆卸、安装、保养就已经完成了。如果你按照我这个方法把轴承适当的保养一下，可以大大的增加你轴承的使用寿命。因为我们在拆卸、维护、保养的过程中，完全没有动到轴承的主体结构，所以说它不会对轴承的使用寿命和主体结构有影响，它反而还能够增加中轴轴承的一个使用寿命，同时它也可以解决掉有一些轴承可能有异响，或者说由于干燥发出的一些咕噜咕噜咕噜或者是很干的声音，都是可以解决的。所以说我们在咨询专业的工厂以后，他们也一致表示，只要你不拆卸中轴轴承的主体结构，是可以对轴承进行保养和维护的。